大家好，我是呱呱，我现在位于乌桥，大家看我后面的房子就已经很有特色了。那今天早上没有吃饭，就来乌桥找个猪血汤吃吃。现在已经搬来这边哦，今天现在到老店我放来吃，我一定吃。为了老米了。你两个人开了就安尼吼。为了老米，生意好吗？为了做生意吗？他一开始所有的猪杂都是放在一个大店啦，对。然后当你要的时候，他弄到一组，然后放大家点的菜。然后这个西洋菜就差不多搞嘎嘎厚，浓浓的，不会太老。这口汤看起来很小的咯，有一点点咸，但是有各种猪杂的味道，特别特别的香。你做材料该不该黏牙感？就是你刚才打。这回为什么只出有坑？要只出有无坑呢？贡料就是治过之后就，那直接无就要烫这回啊？是烫，是熬烫，真是贵哦！哎呀，是啊，只有三个字，真贵。呵呵呵，等你呢，我搞了，但我喝一嚼，佮只吃一个塔大盒子，后下就搞我当烧，当烧。你怎么就冇食？全部碌起来而已。你个形象就只有咪个腰包，哈。只个坑子啊，还是哈？是，我以前就踮街道买落个鼎。了我今就买汤，红汤就个草煎，你同切起切落，其他咱买个偷去装料个鼎。我个买就买个只个壳啊，一个腰包。攞个，哎呀，好啊。做煎不能偷吃，买只汤倒下遐煎点不能弄着。啊！哎，你那个滴个保鲜啊，对吧？你确实是只汤放啊老卡。嗯。了你煮饭，能要要要，你能煎个吃了就咸啊多，咸啊多，咸啊。啊，做你安个好。哪去电视？哇！你又会啊不？过生请啊，无去想到只哪路？了人个一煎，人个买心多。这家猪血汤吃完之后，我感觉会有一点点咸，但是整体的口感还是非常不错的。不管说呢，有很多人离开乌桥之后，但是还是会大老远跑来这边吃这碗猪血汤。大家如果有兴趣的话呢，可以来到乌桥这一家猪血汤试一试哦。好了，这一期节目就到这里了，我要继续去吃乌桥的好吃的美食，我们下次再见吧，拜拜。